跨境抗的大会。在这里我要分享的主题是关于 API 网关的探索之路，然后分享的对象的话也更偏向于API 网关刚刚入门的同学啊，因为我本身对于 API 网关的认知也是相对较浅的。同时分享过程中，大家如果有任何的问题的话，都欢迎私信留言。OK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本次分享的一个大纲。这次分享我主要会围绕 API 网关来聊三个点。第一是它是什么，为什么很重要。第二的话就是企业面对的挑战，以及 API 网关能够帮助企业来解决什么问题。第三的话就是举了一个产品实例来说明 API 网关的作用。首先 API 网关就是当我们想到这个词的时候，然后我们会带入到哪些功能或者说场景呢？比如南北向流量、灰度发布、身份认证、限流限速、监控日志、告警等一系列的内容。对，然后而这些每一个词后面代表的场景正是 API 网关的作用。可能这样看的话，大家对于一些小白来说还是概念不是很深啊。就是我们可以先说下 API 是什么。那么什么是 API 呢？给我讲了一个例子，我觉得是非常形象的啊。就是他说，当一个人用吸管去喝可乐，然后这过程的话其实就很符合 API 的应用场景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把可乐可以比作为程序员开发的功能，喝可乐的人的话，他可能就像客户端或者说某一个 app。这个吸管呢其实就是 API， 就是当客户端想要去调用某一个功能模块的时候，它需要通过 API 来去调用。用三句话来讲的话，就是第一，就是如果程序员 A 开发出来的功能 A， 也就是右图的可乐，那么 API 的话其实就是这里。然后同时喝可乐的人，其实如果要想去喝可乐的话，他首先要对得上这个暗号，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 API 协议。然后第三的话就是，喝可乐的人如果他要想喝非常多的可乐，比如他可能是需要一个集成的吸管来去喝100杯可乐，而这个集成的吸管的话，可能就是 API 网关这个概念。等一下也会去再详细的说一下。就简而言之的话，就是喝可乐的人通过吸管来喝到可乐，而换到我们专业术语的话，就是客户端的请求，然后通过 API 接口，然后来去调用具体的功能模块。API 的话，我们可以简单聊一下什么是微服务啊。微服务的话，其实首先它是区别于单体架构。大概在12年之前的话，其实我们更流行的是这种单体架构的形式，也就是当客户端请求过来的时候，它首先访问的是一堆的功能，淘宝。然后当一个客户端请过来的时候，它需要访问淘宝里面的订单，然后商品模块，还有用户模块等内容，然后再去到具体的一个数据库。然后这样的形式的话，其实在最初的时候其实是能够满足的，因为功能不是很复杂。但在12年成技术架构或者说功能模块的逐渐丰富，这里面可能不止这三个内容了，它可能还会涉及到交易、支付，然后风控等几十项功能。而这个时候的话，就是它就没法都在这一个盒子里面去装所有的功能模块，因为这样的话会让它的整体的架构变得非常的膨胀。就比如我要去升级订单模块，可能它会连带的连用户模块也会受到影响。这个时候就是会出现一些问题，它就是没有那么容易的去做开发，去做局部的。于是乎呢，大概在12年之后就引出了一个新的概念叫微服，它是将所有的功能模块做了一个区分，而每个功能模块都是独立的。这样的话就是，比如我想改商品模块，那我就只改商品模块，它几乎不会对订单模块造成什么影响。微服务架构的优点的话，就是在于首先它是单个服务，然后易于开发维护，
然后启动也较快，然后以及技术不受限，按需去进行伸缩就可以了。比如我砍掉这个模块，它其实还可以正常的运行，但其实这个的话，我如果砍掉一个模块，其实就很难说了。就在于它比较简单，比如我开发一个 app，它只做消息的同步，它可能就是用一个单体架构就能满足。但如果我要想开发一个像微信或者说淘宝、支付宝这种一个很大的功能，其实更适合的话一定是，当然除了功能很丰富之外，比如像微博，它涉及很大的流量模块，很大的客户端的流量，它其实也是需要一个微服务架构的。对，然后简而言之的话，其实就是，当产品的功能越复杂，其实它就越需要微服务的架构。再来看一下微服务和 API 的关系。这里的话，我举了一个例子啊，就是比如我们要做一个简单的文字提取服务，这个需求啊就是文字提取。当客户端请求过来的时候，就告诉他我要做这么一个东西，它涉及到两个小的功能。然后 API 接口呢，它就作为一个中间的桥梁去识别这个功能项，识别功能项之后就给你的一和二分别去把这两个功能实现，实现之后再是返回过来，对，然后这样的关系，然后返回之后呢，其实完就已经实现了它的需求。其实这个的话，我觉得也可以带入刚才说的喝可乐的故事，也就是当喝可乐的人想去通过这个吸管去喝可乐的时候，也就是在实现这个功能的过程。而 API 的话，它更多的是做一个接口的角色，就是一边对接到客户端，一边对接到具体的功能模块。然后我们再换一个场景来看，假如客户端这里我们有10000个客户，然后它上传的其实是10万份的保密文件，就是它相当于还要再加一个保密的功能。然后同时它要转换成 N 种格式。就是不光 PDF 的格式，还有别的格式，然后同时它还要有一个评分机制，就来评价我整体的服务质量呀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这个功能模块的话，其实可能就会变得，就这个整体的需求实现可能就会变得非常的复杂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来看换个场景，就是刚才说的，这里比如说有用户信息啊、评价呀、订单呀、库存呀等。商品我们要看到很多信息，然后客户端呢也有非常多的客户端请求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，可能 API 网关会有几十万，甚至来说过100万个 API 接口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，其实他们对接起来也会变得非常的复杂。那么我们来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？这个时候就会引入了 API 网关。而 API 网关在这里，它起到了什么作用呢？第一的话，它是可以去把所有的 API 接口给进行统一，也就是统一了客户端和服务端之间的出入口流量。第二的话，它是可以做 API 的一个管理中心，就是所有的 API 都要经过它的审核，进行客户端到服务端的一个转发。第三的话，就是当它所有的流量过来的时候，它可能会涉及到安全问题啊，以及流量的管理啊，比如说太多了，然后要排队，然后或者说它哪里出问题，要进行一个熔断、降级等，都需要经过它这里。同时，像流量的话，它肯定要有一个监控分析啊、日志记录呀、等一系列的内容，包括负载均衡等。其实这些都是通过 API 网关来去实现的。也像刚才说的啊，就比如说每一个功能模块里面，它比如这里它订单吧，它可能里面涉及的交易风控，然后以及用户信息等功能模块，而这些其实有很多，它并不是说真的是订单服务里面要带的，而是一些属于非业务功能的模块。其实像这些的话，其实也可以统一放在 API 网关里面，就是像刚才说的这种安全的话，其实不光商品模块需要安全。然后评论模块可能也涉及到安全，而这些的话其实都可以统一放在 API 网关层面去做实现。那我们再回过头来去看 API 网关为什么很重要，也就是刚才说的它可以做的这一系列事情。如果我们把这些场景
全部给做一个提炼的话，其实它可以分为那么几类。第一类的话是像 Open API 这种，就是比如微信的开放平台，然后淘宝开放平台，以及其他的一些对外暴露接口的这一类的平台，然后他们是可以通过API 网关的形式将自身的数据进行统一的展示和管理。然后除了 Open API 之外的话，第二大应用场景的话是微服务网关，它更多的是解决我们通常说的南北向流量的问题。南北向流量的话，其实就是从公司外部到内部的一个流量。拿淘宝来说啊，就比如说外部的流量，然后想去访问淘宝的数据，就是外部的客户端流量想去访问淘宝数据，它可能涉及到一个流量。我们直接回到这张图上来去说吧。其实就是很多外部流量想去访问这里的数据，其实他们都是需要经过 API 网关这一层的，也就是刚才说的它这些作用。而这一类的话，其实它都是属于微服务网关来处理南北向流量的一个作用。它过程中客户端请求非常多的时候，它可能会涉及到像限流、限速呀、降级呀、服务熔断等内容。而流量进来之后的话，它可能会又涉及到像日志的记录呀，然后以及一些黑白名单呀，然后告警啊等功能模块。而比如说，我们去更新了一个淘宝的 app 之后，它可能也会涉及到像回度发布呀等一些内容。对，这个其实都是属于微服务网关的一个范畴，也就是 API 网关的第二大应用场景。然后第三大场景的话，就是去做 API 服务管理平台。就是刚才说的，其实除了从公司外部到内部，也就是南北向流量之外，其实还有一类的话是各个业务线或者说平台之间的一个流量关系，也就是东西向流量。就是当公司规模很大的时候，它里面有很多个业务线，而每个业务线假如都用了 API 网关，那么功能部门或者说功能模块之间的相互调用，其实也会变得错综复杂。这个时候的话，也 API 网关其实可以在其中起到一个 API 服务的一个管理平台的作用，来去统一的对公司内部的所有 API 进行管理和调配。其实这个应用是非常广的，就是比如我们去在微信支付，然后再去逛淘宝，包括去逛微博等，它里面都会涉及到从客户端的流量到后端服务流量，这背后的入口的话是一定会经过 API 网关的。那么第二个模块的话，我们可以聊一下，就是企业在微服务化面对的挑战，以及 API 网关在其中起到什么作用。这里我简单列了一下，其实像企业目前在 API 网关面对的挑战的话，我觉得主要是几个点吧。第一个的话就是技术的快速变革。第二的话是产品的快速迭代，第三个的话其实就是市场的一个快速变化。对于企业内部来说，其实就会产生很多的挑战。然后我们具体到角色来看的话，第一的话就是对于开发者而言，然后他们会面对的很多挑战，而 API 网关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帮他们去解决很多技术上的问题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会面对的挑战有哪些啊？第一的话就是，当产品的功能逐渐变得复杂的时候，对于一个开发者而言，他可能要处理的业务逻辑，就比如说 A 和 B 的关联，B 和 C 的依赖，然后这种也会变得异常复杂。而通过 API 网关的话，其实就可以很好的去帮他去做整体的梳理，让他只专注于这个功能模块本身的逻辑，就不用考虑太多的其他因素，就是否会对A 产生影响啊，或对 B 有依赖啊这一类的内容。同时的话，第二是它在非业务功能，随着这类功能的增多嘛，其实每个功能模块它可能都会涉及到信息安全呀，然后风控呀等一系列的内容。而 API 网关它其实可以处理很多非功能模块的逻辑，对，就比如刚才说的风控，然后身份认证啊。然后一些授权类的，就是如果是基于，这个架构的话，其实它更多的是在每一个模块里面去做的。而当我们有了 API 网关之后，其实它会可以统一把
身份认证、安全，然后流量监控，然后等全部放在这里。这样的话，其实也就是减少了开发者在非业务功能模块的一个开发工作量，让它更聚焦于业务逻辑本身。然后第三的话，其实就是在多语言开发，就是有了 API 网关之后，其实它可以集很多种开发语言于一身，比如通过一些插件，制定插件，就是我用 Java 开发的，或者说用 Python，或者说用 Go 语言开发的，其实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就第四点的话，其实就架构。一个好的 API 网关的话，一定是云原生的，就是它可以去兼容到，公有云啊、私有云、混合云等。OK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对于运营者和运维人员而言，就对于一个运营者或者说运维人员，他可能很在意的有几个点。第一的话是性能，第二安全，第三是产品的能不能快速响应市场或者说进行迭代。然后第四点的话是全球化，第五的话就是针对于流量本身的观测性呀、管理呀、分析啊等，比如性能这一块，性能这一块的话，就是像双十一的时候啊，它的服务器平台能不能支撑起双十一的这种高并发流量？对，这块其实是检测一个 API 网关产品或者说一个企业面对高并发流量处理的一个能力。对，所以性能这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。第二，安全，安全这里的话就不用多说了。每一个企业都会非常重视安全这一块。三的话就是产品的快速迭代，就是当市场的变化越来越快的时候，其实产品需要响应的速度也越来越快。就可能在10年之前，一个产品的话可以1个月甚至半年迭代一次都没问题。但是其实在现在的话，比如说一个产品基本它的迭代周期的话是不超过15天一次迭代的。当然也看具体的产品啊。同时，当一个产品出问题的时候，它可能需要快速响应，以及，当我要去做市场调查的时候，我可能会通过一些买点，或者说去做灰度发布、流量染色等一系列内容。而这些的话，其实也都是非常依赖于 API 网关的。然后第四点的话，就是全球化。全球化的话，其实就是按当今的局势的话，其实很多的产品都不只是在一个地域或者说一个国家去做，它可能都是涉及到全球的。而这个时候的话，其实在于在合规啊，然后隐私啊以及数据主权等方面，其实也是需要非常的重视。而 API 网关的话，是具备在数据主权，然后数据的合规、隐私、安全等方面的能力。第五点的话，就是像可观测性这些。对，同时的话，我们可以去带入一些具体的实例来去看一下。就是这里我举了3个例子来去看 API 网关在实际的业务场景下能够解决什么问题。第一个场景的话，就是举了这样一个例子啊，就是当微博出现一个热搜的时候，它的短时间内的流量骤增，其实可能过了100倍，甚至来说上千倍。然后，那么它的服务器为什么没有崩呢？其实这个的话，就让我想到像大学，的校园网，当我们去抢课的时候啊，其实经常会出现，哎，服务器崩了，然后或怎么样？为什么它可能只是几千，甚至来说几万的一个访问量，然后可能为什么它的服务器就支撑不住？而微博出现一个热搜的时候，肯定是过亿级别的一个访问量，那它的服务器为什么可以支撑呢？哎，这里的话就是API 网关是怎么样去支持他们的呢？就首先啊，它是有一个高性能、高并发、低延迟，然后保证访问效率啊，这是一个前提。然后同时的话，它在流量骤增的时候，它其实可以通过弹性伸缩的方式来去增加云服务器的数量。就是云服务器的数量增加了之后，它可能就能够去应对。能够很好的去应对这个流量骤增的一个情况。三点的话，就是通过限流、限速呀、熔断等机制来去保护后端服务。然后第二种场景的话，是当一个中国用户去出差俄罗斯的时候，就是他的访问数据应该是归属到哪里？这个的话，其实就是因为不同国家它对于合规安全有不同的要求嘛。然后因此的话，我们是需要考虑数据主权的问题，也就是当我们去俄罗斯
旅游的时候，然后那么我去访问的数据，它是应该落到俄罗斯呢，还是落到我们国家呢？其实这块的话，其实在国家层面，其实它都是有一个明确规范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APM 网关是怎么支持的。比如说我去了俄罗斯去访问他们那边的某一个服务，然后但是的话，其实它是因为不合规，所以访问不了。这个时候的话，我可能要绕过俄罗斯的这个服务器，然后来访问到我们中国它的中国区的一个服务器，然后再访问到对应的一个数据，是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实现的。然后用专业术语来说的话，其实就是，API 网关可以通过多层网络来去定位用户的国家所在的地区或国家，然后再将不同的数据主权，然后再去配置到不同的 ETC、CD 中，实现数据的主权隔离，以及找到它的最优路径来去访问它能够访问的那个 gateway。对，然后第三种场景的话是关于灰度发布，这个的话其实大家比较熟悉的话，可能就是像具体的一个 app 的更新。其实像微信，然后它其实是更新还相对比较频繁的，但其实我们应该是没有怎么发现过它出现了什么故障或者问题的。这一块其实并不是因为他们测试做得非常好，而是因为他们在上了生产之后啊，会先小规模的在一些比较偏的地方去做实施。其实这个的话，我可以举例，像我前公司啊，就是当我们每双周会进行一次发版之后的话，我们不是说一下子就给所有用户让他们推给他们做升级，我们会在新疆的阿里地区先去做小批量的实验，就比如说我们先放量1%给到他们，让他们去试，如果说他们一天或者说在规定时间内没有出问题，那么我们就接着从1%的流量放到5%，再放到10%，一直到确认版本运行是良好了之后，我们就是一直放量到100%啊，我们就直接再切换到新的版本，是这样的一个关系。这个过程中的话，其实都是通过 API 网关来去实现这个灰度发布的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云原生网关 API 7的一个实践。首先，我先简单说一下 API 7啊。API 7的话，它是基于我们开源版本 API 6的去做的一个云原生网关产品。它其实就继承了 API 6的所有特点，并且针对于企业用户做了一个更友好的设计，以达到帮助企业用户去解决刚才提到的像这些的诸多痛点。我们可以先看一下 API 6有什么特点。首先的话是开源，API 6的话是基于阿帕奇软件基金会的一个顶级开源项目，所以的话它本身是一个很高质量的开源项目，对，也会有很多用户参与进来。然后第二点的话就是在于安全和稳定。API 6的话，底层架构啊是基于 Nginx 设计。Nginx 的话，它在早期在全球范围内其实是有非常广的一个应用，所以它在安全和稳定性方面是有着非常高的保障。然后第三的话就是高性能和全动态。然后 API 6是基于 Nginx 的同时的话，它在性能和动态路由等方面其实是做了大量的改进，也就保证了它的性能是，同时的话，API 6具有一个活跃的社区，里面有大量的贡献者啊，就是现在的话，它里面的 commit 的话应该是有400家了。对，这在开源社区其实是一个很可观的一个数据啊，非常的用户活跃。然后第五的话，云原生的架构，其实就刚才说的，其实一个好的 API 网关一定是云原生的，因为它可以去帮助企业去对接到公有云、私有云、混合云等很多的场景，以及为他们未来打造一个去做一个很好的铺垫。然后就是生态友好，生态友好的话，API 6其实对接了很多的周边生态，比如普罗米修斯啊，然后 Grafana 啊，然后还有像 Skyworking 啊等一系列的内容，其实是在这块儿做了非常多的对接，然后以及它支持的也支持大概有70多种插件。第七点的话就是多语言开发，其实刚才已经说了，然后API 6的话，其实它
除了支持像 C 呀、啊，然后 Lua、Golang 啊，然后以及Python、Java 等很多种语言去做它的所插件开发等，来去帮助企业做更多的定制化。然后说完 API 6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 API 7它具有的一些特点，就是首先它是完整的继承了 API 6的一个所有特点，同时的话，它在交互友好方面是有一个更友好的 dashboard。对，这点的话，其实也是跟 Nginx 有很大的区别啊。Nginx 它是没有独立的一个控制面的，而API 6或者说 API 7，它们其实都是有一个独立的控制面。同时，它在指引文档等方面其实是做了蛮多的一些输出。第三的话是在角色管理，然后具有完整的一个 RBAC 体系，然后包括用户管理啊、访问控制等，其实它都有一个很良好的实践。然后同时在审计日志、可维护性、企业级安全方面都做了很多的一个实践。像可维护性这里的话，其实API 7的话，其实它具有对企业级的用户啊，它做到了易部署、易诊断、易恢复、易升级等一系列的内容，来去满足企业用户的需求。然后我们再整体看一下 API 7的一个架构。这里的话，首先 API 7的话，它的架构是分为两块，第一块的话是数据面，第二块是控制面。而数据面这里的话，就比如安全呀、限流限速呀，然后等用户认还有用户认证啊等一系列的东西。同时，在控制面这里的话，其实它更多的是做一些角色的管理，包括一些工作区，然后以及用户的管理等内容。然后它也支持对接到一些第三方平台，比如Skyworking、普罗米修斯，然后以及 Grafana 等。再者的话就是通过了 etcd 来去作为配置中心，可以做统一的一个数据存储等。而 dashboard 的话，同时又可以去做多个副本，就实现了刚才微博案例提到那个，可以去做弹性的扩容伸缩，然后也就是实现了，能够很好的去应对高并发的流量。OK，它的详细功能模块的话，其实我简单列了一下，大概是五块，比如它支持四七层协议啊，然后精细化路由。然后负载均衡，还有流量管理等方面，其实它都有非常好的表现啊。第二是安全这一块儿，安全这块儿的话，其实像通讯的一个加密、身份认证，然后防止攻击等方面，其实都有很好的表现。对，然后第三块的话是可观测性，然后第四的话就是集群和高可用。对，像高可用这块的话，就刚才提到的，像 etcd 这里，它其实是作为一个统一的配置中心嘛，它可以做数据的统一存储啊等，啊，同时 dashboard 的话其实是支持去做多个副本，对，所以也可以弹性扩容等，其实这里的话就能够实现高可用。第五的话就是运维这块，其实就刚才说的，其实易部署、易维护呀、然后易升级等。OK，那再整体的总结一下，就是本次的分享主要是三块，第一个是 API 网关的重要性。也就是带入了三个场景来去看，一个 Open API、微服务网关以及 API 的一个服务管理平台。第二块的话就是，关于 API 网关可以去帮助企业解决哪些痛点呢？就是针对于开发者、运维人员，然后做了一个简单的分享。对，然后第三块的话就是，我们举了一个产品实例来去看 API 网关。它的一个实际落地是怎么样的？这里的话，我也从功能、非功能，然后以及它的一个周边友好去做了一个简述。OK，然后那这次的分享的话，主要是如上。好，谢谢大家。